小六，今天呢，我们趁着雨停，过来放一下地笼，看看有没有货。因为呢，下过雨以后呢，比较多大货。走了。就看好这里，因为呢，这里有水流出来，可能有大货哦。我们下这个笼呢，不用放任何的饵料，只要把笼放下去就可以了。很多朋友呢都不知道这个笼鱼是从哪里进去的，这个呢是鱼仓，鱼进去以后呢就跑到这里面来，就出不来了。进去的时候是从这边进去的，看到没有？这里是一个口，然后这边也是一个口，就是这样参差的。这个口呢，它鱼就进来了，进来呢就往里面窜到这里面来了，它就出不去了。我们就绑在这里。紧了，要不然晚上下雨就惨了。放这里就可以了。下一个，来，这里放一个，你都看好。看这绑在哪里。笼呢就下好了，明天过来看收获了，下期再见了。